直到看到歌手成名前的街头卖唱，我才知道有些人注定是歌手。一把劣质话筒竟唱出 CD 效果。第一位唐三奈。多少人一度以为这首歌是调出来的，而作为这首全球热单 Dance Monkey 的原唱，他在成名前一直都在街头卖唱，直到此歌霸榜全球30多个国家的流行音乐榜，他才为更多的人所熟知。第二位邓紫棋，16岁便在街头卖唱，虽然那时的嗓音还稍显稚嫩，但可怕的嗓音机能和唱腔就已经开始显现了。第三位张靓颖，我那个时候属于特别不敬业的那种，穿个短裤拖鞋还是人字拖，然后洗完头发还没干就上台。初中时代，张靓颖家境并不好，父亲离世，她为了补贴家用，开始酒吧驻唱。年龄虽小，但唱功了得。第4位盖，虽说如今在说唱圈是不好惹的存在，但早期同样是酒吧驻唱，并且一唱就是12年，扎实的演唱功力也为以后的音乐之路打下了坚实的基础。我可以永远笑着扮演你的配角，如果你不想要，想退出要趁早，我没有非要一起到老，我可以不问感觉，继续为爱讨好，冷眼的看着你的骄傲。第5位陈楚生，18岁开始便抱着吉他驻唱，一开口，这就是后来227亿压不住的嗓子吗？在一个凄清寒冷的夜里，看着眼泪我默默地离开你，想你的笑容，想你的声音，是年华和苍白的回忆。2006年，他还没参加超级星光大道一战成名之前，他也曾有过一段时间的酒吧驻唱经历，甚至街头演绎经典歌曲，独特的萧式唱法已经显露。第7位赵雷，早在拉萨酒吧驻唱，一把吉他安静弹唱，咱就说估计当时听歌的人都没想到，这位以后就是火遍全国的民谣大神吧。南方的小哥，偏远的冬天没有北方冷，还不需要臃肿的力气遮盖它撕碎的面容，他的来去却都留下影子，方向闪回某人的心头，大雁的诗方向飘在影子里。进来了吗？进来了。南方姑娘，是否喜欢北方的秋凉？南方姑娘，是否喜欢北方人的直爽？流行的音乐
且都要唱，被点歌单点到那是不行的。点歌3天以后，如果还点这首歌不会，你就有可能会被炒鱿鱼。哇！第8位，凤凰传奇。众所周知，玲花和曾毅早期组合名叫酷火组合，并一直在深圳的金色时代歌厅演唱。稍微还原一下你们当年在深圳歌舞厅的那样一个场景，行不行？果然带动气氛，这还得你俩。我要向全美，我是等爱的玫瑰，心中潜藏着待放的花蕊。第9位，黄渤。我手里有张卡，他们告诉我说，在90年代，黄渤就是青岛第一批酒吧驻唱歌。你原来还做过酒吧的歌手呢？对，唱了好多年歌。真有情的一首情歌，但是希望朋友们看新的一首歌，名字叫做《无情的雨》，但是有情的你。果然，这被唱歌耽误的影帝真不是随便说说。最后一位 Beyond 都说，纵使世间千万曲，人间再无黄家驹。在他们还没成名之际，也已经在酒吧驻唱，完美的台风和摇滚气质，原来那就已经尽显王者风范。面對黑的危強，想要將一切都變歡，將一切都變噩夢。放黑的危強，誓要將黑暗都炸開，不許我心中那些。Of trouble, Mother Mary comes to me, speaking words of wisdom, let it be. In my hour of darkness, sending right from me, speaking. 好啦，本期节目就到这里。想看更多好听好玩的音乐资讯，欢迎点赞订阅下凡音乐官方频道。我们明天见啦！